那么六岁之前管什么呢？很重要一点就是几个问题，我这里讲啊，一个是克制任性，防止压抑啊，学会控制，学会忍耐，防止自私，经历挫折。当然还有很多问题。那我首先讲第一个问题，六岁之前说不，这是我非常强调的一个观点。为什么呢？比如说这个男孩三四岁跟你闹，你不论是妈妈是爸爸，我说今儿这事儿不行就是不行，这孩子闹吧，他能怎么跟你闹？大不了在地下打滚。但是你要等他十四岁了，你说今天你不能再上网吧去玩了，你都这么老大了，你得听话了，好好学习啊！我不给你钱了，你不能再去网吧了。这个孩子还会跟你闹，他干嘛？他想去啊，他会怎么跟你闹？我跟你讲，有几条途径。第一，他离家出走，因为他腿硬了。第二，他给你跳楼自杀，还有服毒自杀。我在今日说法当中做过一个案例，一个男孩12岁，就因为他母亲骂了他一顿，服毒自杀了。记者当时问我，这么点的孩子他怎么会知道自杀呢？我说那是因为你的爱在他的眼里是没有限制的，他知道你爱他，所以他用你的爱来威胁你，只是他不知道死的含义。所以这就是父母给孩子的一个错误的信息，你的爱没有限制。因此六岁之前说不呢，实际上是孩子最早的一个训练，非常重要。什么呢？大家都知道，刚才我讲孩子早年的无助啊，他所有的声音都是靠哭来表达，比如我难受我就哭哎。那么一般说呢，两岁之前三岁之前他的哭声都代表了他的一些痛苦，但是到三岁之后就不是了。3到5岁孩子开始什么呢？我要这个东西你不给我，我就给你哭，他有目的性，他不是痛苦了。这个目的性一开始出现，你就开始要训练他了。这个训练怎么训练呢？我经常在我在博客上也写过这个，我在很多地方也讲过这个问题。很简单，您就在这个时期抓住他一件事儿，对他做一次训练。3到5岁，什么事儿呢？就是他提这要求不合理，他要的这东西不能给他。比如他买小汽车，买了家里无数了，他还要买，在商店开始闹起来，说我就要这辆小汽车。你说你家里那个跟这差不多，不要买了吧？不行，我就要，我不走。那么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您就开始一定要对他做一个克制任性的训练，把他抱起来抱回家，您也不要打他也不要骂他，任他哭去，你不要管他。抱回家了以后干嘛呢？放到卧室里去，卧室没什么危险的地方，把卧室，然后还要一对一，就是不管爷爷奶奶还是谁来管，一个人管足够了，把门一关。四个不要，第一呢，在这个时候不要骂他，母亲或者父亲骂他吧都不好，这个给孩子一个不好的，刚才我讲观念啊，观的同时形成的念。第二呢，不要打他，你那么老大个儿，他那么小，你打不公平。第三，不要说教，因为什么？他这时候正在闹呢，你说什么在他耳边都是噪音，你越说他越跟你闹，所以呢，你要安静下来。第四呢，你不要走开，他闹给你看的，所以你一定要看着他闹。四个不要，您就坐在这里，把门一关，往孩子跟前一坐，就是孩子，我今天这事儿不行就是不行，你闹吧。他就会跟你哭啊。我那孩子小时候有一次要他被子，也是跟我闹，我一句话不吭，我就坐在旁边，哭得累了，然后他把小被子挪下来看我一眼，结果一看就在跟前，然后接着哈再滋了哭，一直哭得他筋疲力尽。最后哭完了以后呢，有的时候我就讲到这个时候孩子哭得筋疲力尽，我就讲他包括脑袋磕在床角上你都不要管他，为什么呢？他知道疼，他磕完以后你就问他疼不疼，他不疼你接着磕，他肯定不再磕了。然后呢，等他哭得筋疲力尽的时候，你给点爱，拿个热水给擦把热，擦把脸啊，因为孩子哭到那程度也挺难受的，擦一把。擦完以后，这孩子心想你是不是回心转意了？然后这时候你接着要一定要跟上一句话，把毛巾往旁边一放，往旁边一坐，还哭吗？要哭接着哭。你看，你没有不文明，也没有打他，也没有骂他，你只以这种方式告诉他，如果你闹起来没道理，我不心疼，我也不让步，我也不跟你闹，你就闹吧。那么这一次他就会知道了，以后闹是没用的了。所以孩子越小管越好管，闹没用以后呢，第二个事儿就是你也不能让他太压抑了啊。那怎么办呢？你跟他讲，以后有什么事儿啊，你能不能跟我好好说？如果你要能说服我，我没准可以考虑你的要求。这是给孩子再留一条路。那么他小嘴巴巴，他一旦要跟你说开，妈妈我想要辆小汽车啊，你这小汽车和家里有什么区别，你能给我讲讲吗？鼓励他跟你交流。当然交流呢一般什么原则呢？我告诉3:1，
就是三次你就满足他一次，让他知道交流有用，但又不要每次都给他。哎，这样的话呢，这孩子以后第二个问题就解决了，他知道跟你交流。那么这个关系要建立好，第一，你说不行的事他不闹了；第二，他要如果真的想坚持，他会跟你商量。这个到青春期，你们俩的关系就好处了。这是第一个问题要解决。然后就下面的克制诱惑。那么这个克制控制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刚才那个是他跟前跟你闹，是直接的。那么还有一个情况，就是我不在的时候他能不能自我管理，自我控制。因为人成长过程当中必须学会自我控制。那么这怎么来做呢？我觉得这也很有意思。这个我们可以通过一些诱惑的东西，比如说你找点小吃的东西，好吃的东西，刚开始有意识的三天给他一次，三天给一次呢，比如鱼片啊，他喜欢的巧克力啊，这些东西都是孩子很爱吃的，你不要天天给，三天给一次，三天给一次呢，然后当成差不多成习惯的时候，有坚持半个月一个月了，你有一次跟他提一个要求，孩子，你这次给的东西能不能先不吃，你保留三天，三天之后我给你加三份，但如果你吃掉了，三天之后那天呢就不给了，提这么一个要求，然后你就不要管他了，你走开，东西给他，你走开，但你一定要做到这一点，三天之后他要如果吃掉了，你就说今天这份没有了，等再过三天，然后呢如果他有保留下来了，你就真的给他三份，这样这孩子会知道什么呢？等待获取更大的满足。所以这些呢都是克制孩子的冲动，等他上学也是这样，你要告诉他你现在的克制是为了你今后的长远，他就明白这道理，否则的话这孩子就没有耐心，没有耐性的孩子就刚我讲他上学一定会出问题啊。那么再下呢就是学会忍受，这个忍受呢有时候也涉及到下面的自私问题啊。这个其实这俩问题我觉得可以放在一块儿讲，这个孩子成长过程当中自私是正常的，我刚才讲了自私什么背景下呢，因为他在很弱小的时候呢都别人来帮他，他用不着帮别人，你比如说我们指望五岁孩子帮我们，不指望，但是这孩子慢慢在成长，现在我们知道学习压力很大，一直到高中啊都学习压力很大，所以我们一般都不给孩子增加任何负担，你好好学吧，只要你考上大学就行，结果这孩子呢他到高中甚至到大学他都不用为父母去负责任何事情，因此他只要管好自己就行。那么管好自己，当他一旦考上大学，他会觉得是我凭自己的努力考上的，跟你们没关系，这是很正常的。所以自私是怎么样养成的呢？就是家里头什么事都让他自己好好的管自己，别人不用管，错了，其实让他管别人。当然呢孩子小的时候也可以来矫正他，怎么矫正呢？比如说我觉得孩子到四五岁，应该到五岁前后吧，这孩子会上桌吃饭，他要和大人一块吃了，小的时候拿小板凳在旁边弄一小碗，大人先是追着喂，后边他自己吃，等到五岁上下他要跟你一块吃饭了，从他跟你吃饭开始您给他立一规矩，就大人不动筷子你就不能先吃饭，这个事儿很简单但是非常有效。什么意思呢？我们都知道尤其是晚饭，孩子一般下学了四五点他就开始饿，可是我们吃饭一般都在六点前后，所以呢有很多爷爷奶奶就心疼啊，说孩子饿了让他先吃吧。其实呢我的观点哈，第一，饿这一个小时饿不坏他，第二呢也饿不死他，第三呢这个饿起来确实挺难受的，但是我们要知道人生啊最基本的痛苦就是饥饿，而他以后走向社会走向人生的话，他的痛苦会很多，让他去体会，因为人只有在自己痛苦才能体会别人的痛苦，这我们作为成年人都知道，你自己经历了某一个痛苦，当别人再有这样的事情你马上特能体谅别人，孩子也一样，要让他在这种小小的痛苦面前知道别人跟他一样，而且我们是一个家，我们是一个整体，所以要有别人的意识，这就叫吃饭的等待与控制啊。那么还有一些呢防止自私呢，比如说像我那孩子小的时候我就有意的做一些事情，比如说我带他回爷爷奶奶家的时候，他跟爷爷奶奶比较陌生，刚去的时候那儿他也很小，我给他拿春节看电视包一个橘子，他看我给包站在我跟前等着，我包完一个就给他一半，我说去给爷爷送过去，他拿在手里看看我看看爷爷，他就不想过去，我说你要如果不给爷爷吃我后边就不给你了，他正在犹豫期间姑姑就过来了，拉着小手说走吧咱们给爷爷送过去，给这样他就跟着过去，因为很小嘛，给爷爷递过去了，爷爷特别高兴亲了他一下，第二半我说去给奶奶送过去，给送过去了，第三半我给大姑，给大姑了，然后呢这半我给爸爸，最后那半我给他的时候他拿起来搁到我嘴里了，
哎呀，我说你真乖。这时候我又拿了一个整个钵再给他，什么意思呢？我在这个过程当中让他知道，在这个家庭当中，爷爷奶奶姑姑爸爸啊，要一个家庭意识，这就叫防止孩子的自私。所以包括我们家有很多习惯，比如我们吃饭家里谁要没回来，我们一般都要拨出一份菜来，但后来他就自然成习惯了，妈妈给爸爸留点饭啊，留出来，脑子有别人。所以像这些都是生活当中一些小事，我们防止孩子自私。那么最后还有一个，像经历挫折，这个挫折训练我认为也是性格训练当中非常重要的。刚才我讲有很多读到什么大学的硕士了博士了，夸叽从楼上跳下去了啊！去年我们都知道今年五月份比较热闹，所以这个大学生这块事儿少点了。去年是人大的北大的师大的清华的全有跳下去的，哎，动不动就跳下去，说不让论文延迟答辩，夸就给你跳下去了。然后呢，这谈恋爱失恋了，叭就跳下去了。他倒挺省事的，往下一跳什么都不用想，俩手一睁开就下去了。是啊，刚才我讲了，就吃饱了一抹嘴就出去了啊、嗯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我们父母教育当中啊，第一没有让他克服这个自私问题，就脑子里没有别人；第二没有忍受挫折的忍耐力。没有忍受挫折的忍耐力，我在一次博客上曾经讲过这个问题，这个挫折忍耐力和意志力相关，而意志力的培养不是靠智力培养出来的，而是靠体力培养出来的。所以孩子小的时候要让他吃一点体力之苦，像我们小的时候有拉练，我觉得那非常好，走不动啊也得走，那大队跟着走，你不跟着走也得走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我们现在教育当中有一个缺点什么呢？我们现在家长动不动就告学校，孩子受伤了告学校，孩子什么事儿告学校，其实这种家长很愚蠢。你这种告法导致学校很多事情不敢干了，而有些训练就得学校来做。其实这个方式我们可以走保险，就是如果学校出问题走保险赔，你不能什么都归到学校去。而学校如果不做这些吃苦耐劳的一些训练的话，家长很难做。你父母有时间带着孩子步行走上三天吗？不可能啊，但是学校他可以搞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学校搞不成那怎么办呢？现在我还有一个建议，就带孩子学游泳去。这个学游泳也是早，让他六七岁七八岁四五岁都可以。什么呢？大家都知道到游泳池那儿，我们扭头家长都得走出去，对吧？教练肯定说你们走吧，你们要在这孩子学不了。然后教练怎么办呢？拿那杆往下轰啊，再不行抱起来扔下去了，对吧？那孩子到水里全扑腾，那教练其实都看着好好的，哪个该给杆哪个该给板都给下去了。所以孩子到最后你放心去领回来吧，没问题。但是领回来那天你一定要问他一个问题，孩子你第一次下水什么感觉？他一定会说我喝了好几口水，吓死我了。那后来怎么样了？现在上来了没有？上来了。你就记住孩子，今后你长大了一辈子都要记住这感受。你无论到什么情况，你就是觉得快死了，只要你扑腾你肯定死不了。以后他再遇到挫折，你就跟他讲这个道理，他一定能坚持下来。也就是说你觉得是要死了，但是只要你努力肯定死不了。那就是说你论文人家不同意答辩，那你就不同意延期，你就答，过不了不还照样让你再答一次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，对吧？你干嘛就跳楼呢？所以很多人他有时候这个自杀这个问题啊，当然也和抑郁症有关，抑郁症是另外一个问题了。我现在讲的就是往往是我们在年轻人当中的性格的训练和教育。所以这些问题呢都是要在12岁之前做，如果这东西你做好了，这个孩子